银行啦。哦，银行。啊，讲啥物有一个人要去在替我领钱啊？哟，啊，迄个讲啊，偌好听啊，讲伊会做疑问啊。我操，迄个我伫遮他会钱寄安尼啊。啊，我讲啊，你着叫警方来处理。哦，安尼。啊，伊说讲啊，好啦，我叫警方，我今仔有去一个过来听电话啦，讲我来警方某面人安尼啦。哦，讲啊，都有头尾啊，我听咧足疑问，我讲我着看咱甲听，我是安怎咧讲个对啦。讲啥物警方来，我讲啊啦咧，你啥物警方的事，你讲我敢袂摕钱摕个寄到警署遐远，讲安尼你也爱甲处理，讲好啦，啊从店内迄你看敢是迄个诈，迄个骗人啊，敢是啊？跟百分之200我拄有讲过吼，包括咱迄个敲电话吼，有老电来过来，咱都保护迄个分机号码，伊拢规套。啊，伊迄个吼，他西瓜上买啊，2个做在里。我股票买尾了，伊话讲。到康。这你都卖操伊落。我其实叫要听看啊，有，因为我有时啊，我有时叫你这个电话吼，我会去听看是变怎情况。啊，我咱叫我大哥安尼安尼哦。我咱叫我做动电话安尼安尼哦。啊，讲到尾啊吼，伊煞才要去甲他看。伊咧摕个招数讲咧，我拢听伊讲，讲到尾啊煞。我一直甲无好到尾啊，伊煞嘛袂晓无好啊，带伊看伊袂晓啊，伊是接触才到遮尔，都较来无啊。我拢去去讲啊，无好，安尼哦，还有伊讲，啊讲法讲有咧，都有影，即个好骗嘛，这个讲到尾就咱伊要来讲啊。啊，伊唔知要怎讲，我唔知要怎讲。要讲无讲了，讲别拢有听着吼，啊好干才拢无用。啊，大家要有个观念吼，不管你用啥物手法，不管你用啥物方法，只要我若有承担，只要我若快乐，只要我若认真，只要我若绝对骗过你。吼，啊，这个部分吼，大家应该就比较观念就比较好啦吼。这个，咱不单这几年娱乐不多了，后来没播吼，咱来讲。